都在给咱安排的咱台北的陈灿福，为我们介绍一首大型的国语老歌《蓝与黑》。大型的国语老歌，大型哦，《蓝与黑》。美丽的主持人、帅哥，你们好。你好，摄影师辛苦了，谢谢。蓝呀蓝，蓝是光阴的色彩，代表了自由人爱。当太阳照到大地，你看见了蓝蓝的起点，碧海。黑呀黑，黑是阴暗的妖魂，代表了堕落沉沦。当夜幕照了宇宙，你消失那黑黑的深渊陷阱。这是个什么时代？这是个什么社会？为什么给了我们爱，还要给我们黑？人清楚蓝的真贵，流出更多血和汗，要把那黑的粉碎。我想拄只拢伫这个角落，伫个哀呀呐，啊！今日咱家吼，咱这少年家吼，咱家真闹热啊嘞，哎呀，迄个少年家因阿爸姓啥？因阿爸，哈，迄少年家因阿爸姓啥？木子李。哦，安尼立马李先生嘛吼，不错，以后常来哈。哥哥，哥哥，这唱歌你都知呀，女人最喜欢的就像她这样子，你知道吗？了解啥物事？他唱歌里面可以看出这个人的个性，该轻就轻，该重就重，很讨厌。就唱，该休息就休息。对他前面的时候轻轻的，每次都跟咱人赶快，到尾啊，当到咱高潮的时阵，砰！这里我一直响我大声。你有被他嚷到吗？没有，我是听歌到吗？听歌的感觉呢？有高潮？有。你要不要去厕所？有感觉无？你家己本身，哎，我一个手甲讲，外表那乌大海，歌唱在遮温柔，你甘知？对不对？
我大海是什么物件？你卖我来。彭大海哦。哦，我你讲啊，你今仔大家拢我来，这到时规定为着你吼冤家。我惊我十个月了，生囝不知要找啥人。对对，像我今仔日我见娘啊，还佫我迄狗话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哪会使呢？对不对？好，你话，好你话。哎呦。这种人，这种人，原形不改。未歹，唱得很好，真的。这一首歌曲，我你讲难以黑，要唱歌才好听，不简单。真的，唱了好听不？很棒，好听吧？好会唱，真的，真的。嘿，这不是我今天的讲学的话啦，真正。哎，有迄个实力，咱讲学的话，咱才会接受啦，对不对？啊，你唱歌不好听，你伫个学的讲恁母啊，较好，你是咧甲消遣哦，对不对？会变当的嘛，对不对？哈，来，拍破我。来，掌声鼓励，谢谢您。谢谢。